各位同修，大家晚安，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参加线上的读书会。今天晚上读书会的主题呢是生于忧患，死于安乐。在进入这个主题之前呢，我们先来讲序言，就好像金藏演义要从序曲开始一样啊。那为什么每次国际赈灾的时候呢，慈济志工总是跑在最先呢，做到最后，信息传递得很快，动作也跑得很快啊。因为呢，每天都有负责国际讯息的同仁呢，要向上人报告最新的国际舆情，包括政经情势、天灾人祸，上至天文，下至地理，只要跟众生有关的重大议题跟事件就要立即报告给上人知道啊。所以上人是身在台湾，心系全球也就是上人不出门，能知天下事上人不出国，弟子满天下可以说是分分秒秒都在为佛教、为众生所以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个主题呢，先从这个地方来切入让大家知道今生今世呢，证严上人在不出国的情况下呢，可以以他一生的德呢，跟累生累世的众生缘感召了全球有慈济人的国家呢，目前是66个。有慈善援助的国家呢，包括这次新冠疫情所有援助的这个国家地区呢，有126个。那各位想想这66个国家里面呢，有慈济据点的国家里面呢，有多少的慈济志工投入慈济工作老实讲算不出来太多了啦。那这126个国家地区里面，慈济有去慈善触角有到达的地方呢，这些国家里面有多少的苦难的家庭呢，或者受灾受难的这些灾民跟难民呢，得到慈济的援助呢？老实讲数量大到连大数据都无法去统计这是证严上人带领慈济人在全球所结下的无量无边的众生缘其实这就是《无量易经》10功德品里面所讲的一生无量，无量一生的道理要成佛就要广结众生缘也就是一般我们讲的未成佛前先结好人缘人格成，佛格即成所以跟众生无缘的人呢，不能成佛。释迦牟尼佛呢就是这样，弥勒佛跟释迦牟尼佛呢是同时修行但是弥勒佛呢偏向自修，一心求智慧，但是释迦牟尼佛呢不忍众生受苦难所以偏向投入人群去帮助众生，付出大爱。那佛呢评估这2位菩萨后呢，就说了，释迦牟尼佛会比弥勒佛呢早60亿劫成佛。这什么意思因为释迦牟尼佛历劫以来他不为自己，他是为众生无所求的付出，所以他是广结众生缘是不为自身求安乐，但愿众生得离苦其实弥勒佛的智慧呢，比释迦牟尼佛呢还高但是为什么弥勒佛成佛反而比那个释迦牟尼佛更晚呢？原因只有一个，就是呢，弥勒佛呢，他未入人群去监利他人这个是主要的原因所以为什么入人群这么重要？五浊恶世的人群中浊气很重。尤其是现在新冠病毒肆虐全球，不止浊气重病毒的毒气也是很重，所以人人都要戴口罩戴好戴满现在台湾如果没有出去没有戴口罩，抓到就是罚，重罚那这样的浊气再加上毒气，变成邪气就好像污泥一般人人都不敢去靠近。但是莲花就是需要靠近这样的污泥才能开出清净灿烂的花朵。这就像什么？有苦难的地方才会有菩萨涌现，道理是一样。
同理要成佛也是需要在如污泥般的人间跟人群这是为何每一尊佛呢，都是成佛在人间的原因离开人间就离开人群就没有机会靠近人群了嘛，对，对不对？所以要广结众生缘呢，就去入人群你像个案访视啦、资源回收啦、急难救灾啦、国际赈灾啦，以及在疫情中捐赠医疗器材给医院发放纾困金给这个受影响的家庭或乡亲捐赠2手电脑给停课不停学的贫寒学生或者送美味的素食便当去慰劳一些医院，还有政府的防疫单位等等这些都是在广结众生缘缘结得越好呢，命中的贵人就越多。那贵人越多呢，那自然是什么？命运就是消灾解厄、趋吉避凶福报绵延不断这是如人饮水冷暖自知要自己亲自去做，才有办法去体会了慈济4大志业8大脚印的每一个脚印呢，都是与众生结好缘。这个叫做什么？行于外，行动的行行于外。那外行之后呢，也能回来入经藏去以事显理以俗事显佛理显真理这是什么？修于内，往内修。所以修于内是自觉，行于外是觉他。内外兼修呢都圆满了，叫做什么？叫做觉行圆满所以自觉觉他，觉行圆满这是成佛的利基自度自觉呢，叫做内修入经藏度他觉他，叫做外行入人群。大乘佛法强调是成佛在人间嘛，它的先决条件就是要走入人群最直接的方法就是什么？走入苦难深处嘛。入人群最直接的方法就是走入苦难深处。那苦难深处在哪里呢？水灾、风灾、火灾、旱灾、地震、海啸、战争、瘟疫、饥馑等等，以及凄寒的路上跟黑暗的角落里面，这些都是什么？苦难的深处还有不止如此，还有只要是人都难逃8大苦生老病死、爱别离、怨憎会、求不得、五阴炽盛等等这种苦，8大苦，这些也是叫苦难深处那佛法就是以这些苦呢，当作修行的道场，叫做什么？菩萨所缘，缘苦众生常常在听。意思是说，有灾难跟苦难的地方呢，才会有菩萨呢自地涌出感觉自己有苦，而且不止一个苦，这里也苦，那里也苦，苦因很多，苦恼无边这时候才会想到说，如何要把这些苦呢消灭掉？要消灭这些苦，就要去找方法，也就是说，要觉悟跟解脱了，要找方法那这整个过程就叫什么？叫做苦集灭道，就是四圣谛四圣谛是佛教的基本教理，主要就是在讲人生是苦，一切大小圣经典都是由四圣谛呢开始去阐述出来的。学佛就是要从四圣谛开始学起，初根基的人要从四圣谛去入门，要度人学佛，也是要跟他讲人生是苦。讲四圣谛呢，一定会接地气，一定会对机的，也很容易对机。为什么？因为每一个人都有苦啦所以每一尊佛在成佛之前呢，都要先经过菩萨道的菩萨行，否则无法成佛那既然要在人群中救度众生，就必须什么？以全教的宗门跟实质的法脉去交叉运用这就是什么？从人群中的人间事去印证悲智双运的大乘佛法。以前我们有分享过宗门是悲门，法脉是智门，加起来叫做什么？悲智双运每一尊佛呢，
都是安住在方便中，也必须安住在方便中。先说方便法才会对机，才会接地气。那每一部经也都要有方便施设，要先讲方便法啊。而走入人群也是一种方便法，就好像请你来参加慈济活动，参加了，慢慢的透过读书会啦、共修会啦、培训啦等等啊，告诉你活动中是蕴藏的人生的道理。所以方便有多门啊，因为众生很多嘛，根基也都不整齐嘛，对，所以很多不同的法门，不同的方便门，所以方便有多门。但是归元无二路啊！上次我们也有讲过这句话了。无二路就是什么？虽然从方便门进来呢，但最后还是什么？终归一圣的真实道啊，殊途同归的意思了啊，都不同的门进来，最后也是走入一圣法、一圣道啊。简单讲就是什么？开权显实啦，饮食施权的意思了啊。这样的如来真实义呢，就是必须要走入人群呢，才能在做俗事的过程中呢，去得到印证。所以离开人群就无福可造，无法可修，道理在这个地方。佛陀19岁出家，5年参访，6年苦修，31岁开悟，31岁才开悟。佛陀49年说法，80岁灭度。那前面42年都是讲方便法啊，刚刚讲嘛，对，每一尊佛都要安住在方便中嘛，佛陀也是一样啊，前面42年都讲方便法。佛弟子们都是停留在声闻跟缘觉的这个阶段，最后7年呢，佛陀才开始开权显实啊，开始讲真实法，可见正法留存在世间的时间很短。也就是菩萨道了。佛陀经过42年的随机跟恒顺呢，开始感觉了方便法的力道不够，必须入真实法加强力道，所以最后7年开始讲法华经，原因在这个地方啊，目的就是要让弟子们呢走入人群去行菩萨道。其实佛最后7年讲菩萨道法门，上人是认为有点慢。加上那个时代呢是什么？地广人稀啊，佛陀时代地广人稀，交通不便，科技又不发达。即使开讲的《法华经》呢，但要把它化为行动啊，入人群去行经呢，还是有它困难的地方啊。所以正言上人都认为呢，讲菩萨道是在佛陀时代，但是要行菩萨道的话呢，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时代呢，是最好的时间点。因为现在就是末法时期、坏劫时期，灾难偏多且灾难不断了。尤其从去年开始，这个新冠疫情啊，病毒大反扑人类啊，这是全球人类的大工业。菩萨道走入人群去闻声救苦，现在正是最好的时候。所以为什么疫情这么严重的时候，慈济人还是没有说关在家里？还是一样悲智双运，找机会呢，尽量去纾困，尽量去捐赠医疗器材等等。上次我们都有分享过了哈。所以呢，上人才会深深的呼吁啊，疫情期间呢，慈济人不能因为封城或行动管制呢而封闭在家里啊，这样心灵会空虚的，精神会松懈的，还是要悲智双运的啊。你说那要怎么悲智双运呢？啊，透过电脑连线。全球所有慈济志工跟据点不断的跟上人在云端相会，上人就利用这个机会呢，以科技传法，那慈济人就利用这个机会以科技的闻法，透过云端连线呢，跟上人让上人充分了解全球疫情的现况。刚刚讲上人不出门，人知天下事嘛，啊，就是大家把这个讯息回报回来嘛，啊，因为上人要这样子做，才会做出适切的各项的援助工作，包括医疗器材的这个捐赠啊，生活物资的发放啊，以及志工们在这段时间难行能行的心得分享。难行能行的，不是说封城不能出吗？但是还是有方法。好，所以菩萨所缘，缘苦众生，这个缘苦众生呢，就是离不开苦难众生的意思的。
有苦的人走不出来，有福的人就要走进去啊！这句话很多志工都常常在听嘛，啊，也就是心系苦难众生的意思了啊！想要做菩萨，就要去扮演人间菩萨的角色了啊！有人会问哦，既然是缘苦众生，跟苦难离不开，跟苦离不开，难道这样就是要苦修吗？跟各位报告啊！佛陀曾经苦修，但结果没有开悟到，所以佛陀呢不赞成苦修，但是赞成吃苦跟不享乐，这是为了避免什么执着跟分别了所以苦修跟吃苦还是有程度上的跟性质上的差别，两个不太一样佛陀时代的苦修跟现在的苦修是两个不同的修法虽然都讲苦修，但是内容不太一样，不完全一样我们举个例子嘛，苦修第一的大迦叶尊者，他的苦修方式就是什么？离群独居的，离开人群的。但是这样跟菩萨道入人群的原则是什么？是相违背的甚至佛陀最后7年要开讲《法华经》，要他的弟子们都走入人群，那弟子们都不敢不是不要，是不敢为什么？怕被众生的习气伤害。现在有些志工也是一样或者还没有进来当志工的也是一样他不想入人群，一入人群会碰到有些人跟我们观念想法不一样被他伤害怕受伤了。但是问题是，你离开人群都无法可修了你要增长智慧，你要离开人群，你就没有办法做得到了甚至说你要成佛，也是要在人间，也不能离开人群那上人也认为，学佛是要学活佛，学菩萨也是要学活菩萨，而不是学木雕、石刻或泥塑的菩萨。是天冷要穿衣服身体累了要休息肚子饿了要吃东西而不是折磨自己的身体就叫做苦修，不是这样。为什么？很简单，因为身体发肤受之父母，不可毁伤，而且身体是载道器，有健康的身体才能去服务人群，利益众生这个呢，我很有体会，所以呢，我就用一句4句联大家听了就更清楚了。所以我就说了，身体要锻炼，心灵要淬炼，经过训练，接受磨练，再通过人群中种种的考验，这样才有可能当教练。这样各位听得就比较活泼，比较容易懂了那佛陀就同意嘛，智慧的苦修跟方便的苦修，但是反对为了苦修而苦修。应顺导师跟正言上人的思想也是这样。修炼佛法的目标是为了让众生离苦得乐，不是为了带头让大家吃苦。吃苦不是目标，是过程的一种助道，叫做无欲则刚叫你不要太享乐的意思了。是心系众生，让众生离苦得乐，也就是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这才是每一尊佛菩萨的宏愿，也就是总愿，才是目标嘛释迦牟尼佛灭度之后呢，弥勒菩萨未降生之前这个当中的空档很长，那这么长的空档里面呢，没有佛住世那众生的苦要靠谁来度化呢？佛菩萨难道都没有慈悲心吗？怎么让这段时间空档呢？当然有佛在这个空档里面呢，把教化众生的事业呢，完全委托给地藏菩萨。所以佛没有住世的这段时间里面呢，地藏菩萨就是释迦牟尼佛的代表人那这段时间呢，一切众生呢，就是用什么地藏菩萨本愿经来教化嘛。佛不在的时候，把教化众生的重任交给地藏菩萨，但是为什么不交给文殊菩萨、跟普贤菩萨、跟观世音菩萨呢？因为这些都是大菩萨为什么？
因为地藏菩萨是讲孝亲尊师，这部经典是讲孝亲重师，这是修行及做人处事的基础，就好比是小学1年级的课程一样了。而文殊菩萨、普贤菩萨及观世音菩萨，他们所教化的，就像是2年级、3年级、4年级的课程了。各位就很清楚了嘛，对，要先完成1年级的课程啊，再学2、3、4年级的课程啊。对，孝亲尊师做到了，才继续学大慈大悲，大慈大悲做到了，再继续学大彻大悟啊。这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啊，什么道理啊？法没有大小之分呢，但有次序的先后，都是要从小到大。所以佛经里面所讲的慈小慕大，回小向大，显小引大，会三归一，开三显一，这些都不是在分大小，而是照顺序。所以佛法是讲因缘，重次第，重这个顺序，道理在这个地方。好，刚刚前面所讲的就是序曲，序曲就铺陈到这里，这叫软身，软身结束了，现在开始重训了，切入主题。今天晚上读书会的主题是生于忧患，死于安乐。这句话呢是孟子说的，孔孟思想跟佛陀思想，以及印顺导师跟证严上人的思想，都是道一以贯之的，是放诸四海皆准的，很值得我们好好来探究一番呢。为什么他们是道道相通，佛佛相通呢？是道一以贯之呢？其实这句话是从孟子讲的，刚刚讲的哈，这句话是孟子讲的一段长话里面呢取出来的。我念一遍啊，大家只要注意其中2句就好，因为还有其他的文嘛。那这2句是我们大家平常比较耳熟能详的，那其他如果你没听过，就让它过啊。好，孟子是这样说的哈，他说哈，舜啊，舜就尧舜的那个尧舜哈，舜发于犬母之中啊。传说举我就不讲了哈，好，到了，好来了哦。故天将降大任于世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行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啊，这句话大家听过嘛？对，耳熟能详嘛。那这句话呢，在以前读书会第35讲的时候，那个主题叫做辛苦一阵子，快乐一辈子，里面有详细解说。现在我们就不再解说了，就跳过了哈。好，再过来哦。人恒过，然后能改，一大堆。好，来喽啊！这句的，入则无法家，服侍；出则无敌国，外患者，国恒亡。然后知生于忧患，而死于安乐也。好，结束。刚刚这个文呢很长嘛，对不对？第一段以前我们讲过了，我们讲这一段，这一段是我们要解释的了哈。这一段是什么？入则无法家，服侍；出则无敌国，外患者，国恒亡。意思就是说，一个国家如果在国内没有很守法的这些官员大臣啊，跟可以执法的官员大臣，以及可以辅佐君王的贤人之士，而在国外也没有足以威胁我们自己国家的这些敌国，以及来自外国的祸患的这种警惕没有，国恒亡。那这样的国家呢，就会因疏于防备而有灭亡的危险呢。那最后一段还有一小段嘛哈，这一段完了之后还接一段嘛。然后不是讲，然后知生于忧患而死于安乐也哈。那这句话意思是什么？前面那一段就是那个入则无法家，服侍。前面那一段就讲这一段哈。前面那一段有了体会之后，才知道。一个人或一个国家要成就大事，一定要经历许多的艰难困苦的磨练。唯有经历艰难困苦，经风吹雨打，才能锻炼心智，增长心智啊！如果都是在安逸中享乐，在温室里成长，则无法养成克服困难、摆脱逆境的能力啊！这样的人或国家呢，会在困难前面呢束手无策，
会在遇到挫折的时候呢，消沉绝望。如果是国家的话了往往会导致什么失败跟灭亡啊。如果是一个人的话呢，会因为没有在忧患中警惕自己做好准备，而会随时面对无常跟意外来临的时候呢，遭逢死亡的威胁。这是生于忧患，死于安乐的解释啊，相信大家能够听得懂哈。所以呢，生于忧患，死于安乐呢，是孟子用这个道理呢，来阐述个人命运跟国家命运的关系。因为处在忧患中的人比较有危机意识嘛，会谨慎思虑去做防备。相反的，常常处在顺境跟安乐之中的人呢，就比较会轻忽怠慢疏于防备，最终导致死亡的命运。这是用来警惕人不可过度沉溺于安乐之中啊。那有些人可能会无法理解为什么享乐会招致死亡呢？享乐跟死亡什么关系啊？你这样讲会不会太危言耸听呢？老实讲了乍听之下呢，享乐应该跟死亡是扯不上关系的嘛。但是仔细去想想享乐过头就有可能。为什么？因为乐过头就是乐极生悲嘛。以佛法来讲，就是什么？就是福尽悲来嘛。那为什么福会尽？因为被你享福消福啊，福报被享尽被消完了啊，所以悲苦就紧跟着而来啊。什么时候会来啊？不知道，知道就好办了啊，因为千金难买早知道。但是总有一天你会知道，只是当你知道的时候，通常都是来不及的啦。为什么来不及？因为无常跟意外已经找上你了。举个例子，大家更清楚。台北到宜兰有一条公路叫做北宜公路，多少的重机车自摔死亡的新闻不是人家撞他或他撞别人是自己自摔。怎么会自摔呢？骑摩托车怎么骑到自摔？大家都知道嘛。北宜公路是什么？9弯18拐就因为路段很危险，造成车祸很多。所以政府才会去盖了一条疏花改来取代这条公路嘛。这个重机车在上面的高速奔驰然后路弯来弯去很过瘾，很刺激。转弯的地方呢，把本辆机车骑到好像跟赛车一样，要快贴近地面了。但是赛车的跑道跟这种公路跑道是不一样的。结果呢，本来想了不起，结果变成起不了，往生的都是年轻人最近呢，这2个礼拜的事情而已我的一位朋友的朋友是一间知名餐厅的老板才40出头而已自摔往生，在北宜公路前几天呢才办完公祭留下太太跟2个孩子，造成一个家庭悲剧。不到2个礼拜最近几天的事情又是一个年轻人摔车往生，短短2个礼拜就2个，这就是什么？乐极生悲了。酒驾也是一样，饮酒作乐，非常享乐，然后喝酒过后还开车，结果呢，乐极生悲有的是自撞，有的是撞人，这些都是什么？死于安乐的道理啦。所以享乐过头跟死亡是有关系的。有人会说：“哎呦，那是他的兴趣呀。”对这个是兴趣没错但是证严上人曾经开示一句话，很有道理。上人说有时候兴趣也是一种业力登山也是兴趣，潜水也是兴趣，赛车也是兴趣，等等都是兴趣。但有人因兴趣而丧命，不是吗？但是我们不能讲所有的兴趣都是这样不能这样子讲这样讲太武断了也是要看什么兴趣的。像刚刚讲的，他的兴趣是什么？飙车、酗酒，那这个就
就会有业力现前的风险了。有人也会问哦，你们做志工或在你们的日常生活里面，耳朵听到、眼睛看到的，都是天灾人祸的灾情跟触目惊心的画面或是什么难民在枪林弹雨中逃难的画面，或是灾民餐风露宿、流离失所的画面，或是森林大火惊心动魄的画面，或是黑暗角落里三餐不继，以及贫因病起、病因穷生，各种悲苦人生的故事等等，你们面对都是这些事情，这样会不会很悲情啊？然后你们还要针对这些大山灾、小山灾，甚至是新冠疫情这么多国家向慈济求援，志工就要先去感同身受，深入去了解这些乡亲们的受苦受难的详细情形。各位看这些相片，这个就是马来西亚吉隆坡的情况。新冠病人在医疗崩溃的医院里面呢，没有病床，躺在地上；有病床的呢，一床一床紧密的挤在一起，甚至挤在走廊或者躺在医院的外面。再看看下面这几张相片，是印度在疫情最严重的时候，连遗体都没有地方烧，在路边火化。上人知道之后很关心，很想帮助，但远水救不了近火想帮忙但却帮不上忙像这些讯息都要广泛的去收集，并随时呢会诊呢，再召开无数的会议，讨论如何以最快速度进行医疗设备及生活物资的采购、调度、运输、发放等等。当初印度跟尼泊尔疫情最严重的时候，医院急需各种氧气设备国际航线又停飞，有航线的要等2个礼拜才一班，然后一班里面都东西挤满了，走航运又缓不济急那慈济救援东西又特别多对，那这种情况下只好怎么样？去包机花大钱去包机上人说，这个时候即使要花大钱包机，或者东西进到那个受灾国要报税，没有关系的。以前是我们一定要求免税嘛，现在没办法，情况危急了，生命要紧，救人要紧，花10几架包机呢，分别将氧气机送到印度跟尼泊尔，不计成本。这个时候是生命无价，以人道精神考量不是以金钱去考量的了，金钱只是个工具而已像诸如此类的救苦救难救灾的背后，是非常多繁琐的筹备过程跟会议而且也不是每一个要协助的过程都是顺顺利利的。前一阵子台湾的艺人贾永杰小姐从台湾采购一些医疗设备，要给马来西亚的一些医院。马来西亚的疫情十分严重，到现在还没有结束，每天都2万多其中有一项呢，呼吸防护器英文叫做什么 PAPR，54台已经在桃园机场上了飞机紧急搬下来，被命令搬下来，因为那个时间点呢，刚好是前一阵子不是美军从阿富汗撤军吗？但是这个 PAPR 呢带上去以后这个小小的机器就绑在这个腰边各位看看这张相片它的外观看起来就像什么防毒面具所以被列为有可能拿去当生化武器的嫌疑，尤其在这个时间点所以不能转出口，尤其你还出口到什么回教的马来西亚，这种机器是德国做的了。后来我们请马来西亚吉隆坡的秘书同仁呢，协助贾永杰小姐改为帮他处理，改为由德国直接出口给马来西亚，才获得解决。所以呢，那个贾永杰很感恩慈济的协助那刚刚前面讲的这些闻声救苦的慈善工作，几乎是占了我们生活的大部分所以很多人会问你们这样的日常生活会不会太悲情、太悲苦、太沉重问的也没错了因为国际上的那个 NGO 非政府组织包括慈济都一样，去到灾情十分严重、凄惨或死伤累累的灾区里面呢，
2个礼拜呢，最好要换人了，换团队进驻了。每天在灾区里面看到都是那些陆续挖掘出来残缺的尸体，面对的都是支离破碎、残垣断壁的家园，以及痛失家人的灾民，或哀痛不绝的哀嚎声啊，甚至是海啸、地震过后呢，那个亲人跟家人的失踪，永远找不到人，而幸存者整个人是有体无魂、失魂落魄的那种悲苦啊，等等。尤其是什么踩在尸块上去救灾的空难现场，台湾就发生过了，澎湖也有啊，日本的名古屋也是啊，好几次的空难呢，慈济志工都有投入，或者是20多年前的921大地震灾区现场，慈济志工要把那个一具一具的大体呢抬进去冷冻货柜里面。每隔一段时间呢，还要进入货柜里面去翻动大体啊，才不会什么2具大体粘在一起。今年4月的太鲁阁撞车事件，救灾过后也是办了几场，为参与救难的志工们、救难组织也好，做心理的辅导。因为看到的大体很多是不完整的，这是火车意外现场的救灾啊，可能几天。辛苦一点，救灾就结束了。当然，后续问题那个是政府要跟他们处理的。有些则是什么死伤累累的大型灾难，或者是复合式灾难。除了台湾的921跟菲律宾的海燕风灾，这都非常严重的灾难之外呢，日本的311也是一样，赈灾跟看灾的时间都很长，因为太大了，范围太广了。所以刚刚讲的，在重大灾区里面的跨国救灾团队也是要在一段时间就要换人，这样才能在心理上有一个调试的。对志工来讲呢，所以每一位参与勘灾或者是赈灾的志工呢，一边要深入苦难呢，一边还要有能力的随时调试自己。所以做志工也是要经常的参加培训，要训练呐，不是有爱心就可以去当志工啊。才不会发心有余，智慧不足啊！这是我们过去几十年在做的事情。那其实大部分的人呢，都会计划啊，放假的时候去哪里有好吃的啊，去吃好吃的啊，哪里有好玩的啊，去哪里游山玩水，去哪里吃喝玩乐，这样活着呢才有希望，有梦想，有喜悦。老实讲了哈，有这样的想法。没有什么不对或不好，更不能说这样有错了，不可以这样子讲，因为这也是一家大小家庭生活的一部分，全家去旅游也是一种天伦之乐，这是人之常情，无可厚非。这些都是感官上的娱乐跟娱乐，如果是高雅的或无害的，基本上不能说有错。但正因为我们大多数的人很容易把这些娱乐跟娱乐当作是人生努力奋斗的目标跟方向，佛陀认为这就是危机所在。这个是我们要思考的重点。透过感官上的接触去获得快乐，这是最原始的方法，是不是？大部分人都停留在这个阶段了。然而我们却无法长期去保有这些已经追求到的快乐，因为这些快乐总是一再的溜走，所以才说乐很快就没有了，叫做快乐嘛。因此，想要借由感官的接触去获得永恒的快乐，那是不可能的。所以学佛的人不讲快乐嘛，讲法喜嘛。快乐是短暂的，法喜是永恒的嘛。因为呢，当感官接受到乐受，我们才会快乐；感官接触到苦受，我们就会感受到痛苦。就如我们听到不好听的啦，看到不好看的啦，吃到不好吃的啦，我们就不会有快乐嘛。这我们也想快乐啊，但是求不得啊。这种求不得的经验呢，无人可免。透过感官的接触要获得永恒的喜悦，那是不可能成功的事情。但是呢，大部分的人却不停的在尝试，这叫做众生的无明啊！
我们现在学佛就叫去这种无明呢。这个道理就好像什么化尘一样啊，化尘只是人生旅途或者菩萨道过程中一个小站，是短暂的让你止息疲惫，并没有办法让你解脱，它不是终点站，你不能把它当作目标，把它当目标就怎么都停在那里不走啊，这个就不对了。所以才说涅槃只是化尘，一圣才是究竟啊！这句话就很有意思了啊，大家慢慢去体会啊。涅槃是化尘，一圣才是究竟。同理啊，吃喝玩乐、游山玩水也是一般人生活中的一种调剂嘛，让我们暂时疏解生活跟精神上的压力。不能说不对或有错，或者有错，尤其甚至是有时候是需要的嘛，对。但把它当作人生努力的目标，佛陀认为这样就不对了，就错了，甚至认为这个是人生的一种危机呀。所以目标要正确定位啊，也就是人生价值观要随时呢正确定位，就好像我们的汽车前轮定位一样嘛，啊，前轮如果没有定位好呢，车子开起来呢会不稳，会晃动，开起来或坐起来都不舒服。我相信有开车的人都有这样的经验嘛。所以汽车不是有汽车定位嘛，就是这个道理嘛。所以要用心去体会这个道理。正言上人常常讲要多用心啊，就是要多多使用这个心。什么意思啊？人的心越不去用它，它就会越没力。心不去用它或不去锻炼它，让它睡在那里，久而久之呢，也会变得软弱无力啊。就好像一个病人啊，躺在病床上啊，不要多久，1个月就好。一旦要下病床啊，连走路都要学啦，因为什么？脚完全没力。我相信我们没有这种体会，看到别人也应该也有这种体会啊。同理，一个人的心如果平常不修炼的话呢，自然就是软弱无力的。我们不容易去察觉我们的心是软弱无力，因为我们处在顺境中啊，没有什么感觉啊，也没有面对什么样的考验啊，就像处在优渥环境的人一样啊，他无法体会什么是苦，什么是无常一样，或什么是忧患。他每天快快乐乐，有什么好担忧的呢？他生活中都太平顺了嘛，因为都是享乐着安逸的生活。但问题是，人生毕竟有顺逆起伏啊。现在没有逆境跟忧患，不代表以后也没有啊。所以没有一个人身上可以挂没事牌的啦。人生也不是万事如意的。未来一旦一点点的挫折或者不顺心的逆境到来了，就会马上感觉受不了了。我说你这个不是，你这个都不是苦啊，你这只是3分的不如意而已啊，你把它当作10分的痛苦啊。所以因为他没有修炼啊。生活中很多人是这样的，生活中或修行中呢，会有那么多的问题，不是问题真的那么多，看起来是那么多了，其实把它了解以后，是我们自己转境跟转念的能力不足，也就是心的锻炼不够。因为没有锻炼，所以这个心是软弱无力的。稍微碰到一点逆境就情绪化，情绪一旦变化，人马上受不了，情绪就失控。所以要烦恼止息呢，需要相当大的身心能力。而一个散乱的心是软弱无力的，无法克服困难跟苦恼的。上次我们有讲过一句话嘛，叫做心的训练嘛，叫做 mind training 啊，这句话上次有讲过嘛。所以心力的锻炼常常被我们忽略，我们会忽略它。我们很多人会去花很多钱呢，去做有氧舞蹈啦，去健身房健身练哑铃练肌肉啊，也有人会什么借着阅读去充实自己的知识啊，这些事情我们都会做。但很少人知道，我们的心也是一样，要被锻炼，也要被充实的，
不是只有身体，心灵也是要的。举个例子嘛，一个钢琴家如果一段时间不练琴的话呢，他的手指会变得很生硬，没有练啊。身体也是一样，不练身体也是很僵硬啊。对，钢琴家也是一样啊，他久不练琴的话，手指变得很生硬啊，曲子也会变得很生疏啊。一个音乐家如果一段时间不练唱，不调嗓子啊，他的嗓子会变成生硬呢。所以那个音乐家、歌唱家，他们要练嗓子啊，练的嗓子才会柔软啊，才不会生硬啊，歌曲才不会变得生疏啊。同理啊，我们的心也是一样啊。你不去用它，不去锻炼它，它就睡在那里，时间久了就软弱无力嘛。刚刚讲的那个病人躺在床上，就是这样的道理啊。其实啊，我们每一个人呢，就像面包师傅手中的面团一样，软得很啊。别人要把我们捏成什么样子啊，我们就变成什么样子啊。自己掌控不了自己啊，因为没有心力啊。因为我们的心没有修炼，很软弱，很脆弱，这样我们就不是一个自由自在的人了，也会什么事都自己做不了主，六神无主。好，那心要怎么锻炼才不会软弱无力呢？这个就要靠什么？靠正信跟自信的佛法来强化自己跟巩固自己。而正信跟自信，智慧的智啊，而正信跟自信的佛法就是要强调什么？菩萨所缘，缘苦众生，不是要你苦修，不是要你难，而是要你难行能行，去深入苦难，去见苦知福。这个要自己去做，不是去求、去拜或去争，不是这样子的。求菩萨不如自己做菩萨，要自己做菩萨，就要菩萨所缘，缘苦众生啊。求佛不如学佛，要学佛就要学习无争跟随缘，没有跟人家没有争执的，什么事都不争的，很随缘的啊，无争跟随缘。要学佛就要学习无争跟随缘，还要学习什么？无常观、因缘观、清净观，随时做好无常来临前的准备。有备就无患，无备就有患。前面讲的要生于忧患，就是这个意思。没有危机感呢，就是最大的危机了。一个人啊，机会是留给有危机感的人，因为有危机感的人呢，他会有忧患意识，会凡事做最坏的打算，但他也会做最好的准备。如果只是会做最坏打算，但是不做最好准备，这个是悲观的人生观，都不对了。做最坏的打算，还要同时做最好的准备。因此，机会是留给做好准备的人。各位都记得嘛？哈，以前巴西足球主王比利啊，成名很久以前的事情了嘛。他是巴西足球的足球王啊。有个记者采访他，他说：“你的儿子以后是不是会跟你一样成为一代球王呢？”比利就回答：“我想是不会。”比利自己回答说：“我想不会哦，因为我的儿子跟我的生活环境不一样啊。我童年的时候呢，生活环境十分的困苦，但我却在这种恶劣的环境中呢，磨练出我坚强的斗志，使我有条件的成为球王。而我的儿子现在的生活啊，非常安逸，没有接受什么困难的磨练，他不可能成为球王啊。这个是很有道理的啊。”易经里面有一句话说得很好，他说：“安而不忘为啊，存而不忘亡，治而不忘乱。”第一句的啊，安而不忘为的意思是说，生活安定的时候，不要忘了危机随时会发生的。第二句，存而不忘亡，就是说你存活的时候，活着的时候，不要忘了最终都会死亡的。一生出来就马上就开始一步一步的走向死亡了嘛，对。
啊，第三句，治而不忘乱啊，政治安定的时候呢，不要忘记了，只要人心一乱，动乱就会随之跟着发生。这个我们就活在现在的人应该都有这种经验的哈。这整句话是什么？劝人要有忧患意识，也就是佛家所说的什么无常观呐。宋朝范仲淹呢有一句名言呢，大家都很熟悉哦，大家都很熟悉。这句话是什么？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对不对？大家都很熟这句话。意思就是说，当天下的人都还未感到担忧，我先为天下的人的事情而担忧；当天下的人都很快乐的时候，我就会因天下人的快乐而感到快乐。啊，这是范仲淹讲的。不过，对一些高僧大德或者对正言上人来讲呢，只有先天下之忧而忧了，没有后天下之乐而乐了。这些高僧大德，这些一代大师或者正言上人跟他的常住师父们，是为佛教为众生的精神展现是什么？彻底牺牲。一出家就是要彻底牺牲啊，舍亲割爱，为佛教为众生，他就是要彻底牺牲。我们这些当志工的，最多只是尽心尽力或者使命必达，但是境界跟彻底牺牲的很大的差别。彻底牺牲是什么？尽形寿献生命，就是尽此一报身啊！哪有什么后天下之乐而乐的这种贪求呢？没有，他们很吃苦，克苦克难克勤克俭，吃苦，但是也是一样，不是说要苦修了哈。更何况呢，人生是一条苦不完的道路啊！对苦民所苦及深谙四圣谛，刚刚讲的苦集灭道的这些高僧大德来讲呢，何乐之有呢？对不对？他们怎么会想着要享乐呢？要享乐就不要出家了嘛，对不对？所以不可能。所以孔子跟孟子的儒家思想是认为一国之君呢，不论是忧患或者安乐呢，都应该时时以天下苍生为本念为己念，这是很崇高的情操了。这样的情操也一直被奉为什么？从政者跟领众者应有的态度。孟子有讲一句话：乐以天下，忧以天下。意思是说，不要因为外在环境的顺逆或个人际遇得失而悲喜。也就是说，有一句话哈，不以物喜，不以己悲，这句话意思是一样的。那不以物喜，不以己悲这句话什么意思啊？不要物喜啊，物喜说不要因为物质的丰盛而骄傲或感到欣喜。不以己悲，也不要因为个人的失意潦倒而悲伤或丧志啊。其实这句话也是很有意义的哈。刚刚讲这两句话呢，来延伸阐述的话呢，就是面对失败还是成功，都要保持一种淡定淡然的平常心，不因一时的成功或失败而妄自菲薄。无论何时呢，都要保持一种豁达淡然的心态了，非常的平常心的。其实呢，佛法中就是蕴藏的这种的生活智慧，并认为什么？安逸的时候如果没有无常观呐，佛法是认为这样子的。安逸的时候如果没有无常观呐，或困顿的时候不懂得因缘观呐，或者烦恼的时候呢没有清净观呐，这样的人呢会吃尽苦头了啊。那没有人呢想要吃尽苦头啊，大家都想享乐啊。但是人生没有吃点苦头也不好，最好是什么？苦乐参半，一半的苦还不是最苦，因为还有一半的乐，一半的乐会是最乐，因为呢尝尽一半的苦，就知道一切都是乐。所以要学佛，就不能离开苦空无常无我，否则就没有什么好学的啦，佛法也没有什么好修的啦。
佛法如果缺少了烦恼跟污浊啊，佛法就不成立了。所以才说，苦是道场，忧患是道场，烦恼也是道场。看起来都是困境或逆境，但都是真上缘呐。所以生活中不能没有忧患意识，有忧患是好事一桩啊！不但要生于忧患，还要感恩忧患，这样才不会死于安乐。好，我们今天的读书会就到此结束了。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会，感恩大家，也祝福大家，再见。